看拿了这么多罐啊，这个罐用来回收的。这个是我们自己研发的冷媒回收机，一会儿就用它现场测试一下。原来在室内测试完了，完全没问题啊。410的、22的都测试完了，1分钟大约回收1公斤，速度还挺快的。现在到现场，这3个大机组，模块机，一台机组大约有20公斤的冷媒，不要的拆掉。一会儿就把冷媒全部回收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那个微型大片管的特别多呀，2台定频的大压缩机，高低压管接上，2个同时收，这是高压管，同时收，一共这么3台大机组，估计能回收个50-60公斤吧。马上开干，现在开始收服了，第1罐开始收，收服机正在工作，往浮萍里边收啊。看看收服压，18个压，稳定18个压，往里顶。瓶现在没有手的温度高啊，并不热。有收服机就是把低温的液体直接打进来，所以瓶的温度并不高。然后以下2个机组同时收，接了2个管，这儿接了一个，然后那边接了一个，因为这俩压缩机是分体的，每一个是7.5公斤，2个15公斤。然后这样2个管同时收服，现在压力看看剩多少了，没剩几个压了，剩了3个压了。现在抽的那个罐能装10公斤，极限了装13公斤，已经抽了大半罐了。这一会儿效果还挺快的，所以说这个收服机现场测试效果也很理想。现在服已经收完了，压力0，没有压了，收完了。罐已经满了，哎呦我靠，拎不动了。收服机几乎没有噪音，不会热保护，一直可以工作啊，绝对不会热保护。看这管结霜了，冰凉的，结霜了，绝对不会热保护啊。高压压力降到15个了，原来收的时候18个，没有服了，压力下降，收服完成。这个收服机的最大好处是不用人看着，你只要确定这个罐能把里边冷媒全装下，不用在这看着，收完了也没事，机器空着也没事啊，也不会过热。收服完成，准备回家了。收了3罐，1罐大约10公斤，3罐30公斤，满一罐的话大约500吧，收3罐1500，省了1500块钱，1个多小时3罐全部收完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